个很勇敢的人，他以后可以为台湾争光啊，出国比赛。十多年前，国中同学神预言林育婷果真一路打进奥运金牌赛。台上裁判就是林育婷昔日同窗，也是拳馆副馆长，更是他十多年来魔鬼训练的见证人。她其实是一个很认真的小女孩，对，毕竟她以前长得比我还矮很多，然后到现在我必须得抬头看她。她说真的，为什么可以这么强？因为台湾的环境，她没有办法跟女生训练，都是跟男生一起训练。流鼻血受伤，照样是擦干眼泪继续打。就连女生得经历的特殊时期，林育婷都不曾懈怠。比如说经期啊，或者身体不适，因为她是女生，那比较辛苦，可是她都总是咬着牙撑下去继续做训练。练拳十多年，付出努力、时间和心血打进最高殿堂，却遭受性别攻击，也让老同学看了很不舍。我从小看她打长大，她怎么可能不是女生？就是借题发挥，那 我相信育婷可以证明她是因为她太强了，所以才被这样子弄。育婷的学长们、教练如今都仍活跃拳击界，看到育婷不断被扯进性别风波，也让他们想站出来发声力挺。认识她的人听到都是傻眼，也有通过电话跟她说，她也蛮坚强的，她说她也没有理会。然后他就说，他就是专心准备比赛。面对恶意诬陷，林育婷全界好友们也向他喊话，实力就是最好的反击。我们就赢得精彩一点，可以的话，让他躺在地上，我们就不会输。三立新闻刘颖、柯佩璇、新北采访报道。